最幽默的一集，游戏圈三英战冰箱即将上演。这波正处炎炎夏日，于是贴心的宝哥叫上沙子哥和陈博一起带队去参加跳水。哦不，快乐向前冲。但没想到的是，沙子哥和陈博地方都还没到，就开始疯狂立 flag。陈博直接在直播间和兄弟们轻描淡写的说去拿个冰箱回来。13号去威海参加那个向前冲，我拿个冰箱回来啊。于是被直播间观众们激将约定了一个第一关跳水的惩罚。女装啊，开女装直播不行，我去年开女装直播，他妈官方把我封了，说我变态，知道吗？沙子哥更是预言陈博止步第一关，宝哥止步第3关，而他能8关闯个来回。我能闯8关，为什么？我来回。扬言要让宝哥看看什么才是快乐向前冲的神，让他知道什么才叫快乐向前冲的神。笑死！你们俩就长点心吧，这都不是半场开香槟了，这是赛前开香槟啊！还是宝哥稳啊，直接提前上去特训。虽然第2关惊险滑跪上来，但是其他关还是挺稳的，不愧是当年竞速第1的男人，是有点子天赋在身上的。这场比赛时直接拿陈博和沙子哥当个垫子，拿个冰箱还不是轻轻松松吗？